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呢，就是这款赛德斯的狼盾 ARGB Realtek 7.1声道电竞耳麦，它支援 Win7、Win8、Win10以及 Discord 跟 Skype 等各大语音软体。再来呢，跟大家介绍一下产品的特色跟功能。这款狼盾电竞耳麦呢是采用 USB 接头的，USB 接头啊，而且还有很贴心的附上那个防尘盖的部分。然后呢，线的部分啊，还有自带的卡扣及橡胶束带，让你很方便的整理。这个部分。再来，它的长度是有 2.2 公尺，非常之长。2.2 公尺的长度，如果不是要带着跳舞，基本上一定是够用的啦，好不好？再来给它插电一下，来了，我要跟你们介绍一个接下来非常厉害、非常酷的功能啊！你看到这颗灯泡，给它按下去，叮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很帅？这边 LED 的 RGB 流光设计啊，总共有8段灯效啊，按一下就会换一种颜色。关灯给你们看，有没有帅哦？这个灯泡按一下，它就会换一种颜色，然后控制器这边也会跟着换颜色，就可以打造属于自己专属的风格。再来呢，它的第8种颜色。有没有炫啊？第8种颜色就是这种超级无敌炫的彩色灯光，在这边也是会跟着那个灯光去变换的哦，按一下就可以变不同颜色的灯光，超级无敌酷啊！那如果你是比较害羞的人哈，觉得这个灯光太吸引目光了，那你只要按着这个灯泡2秒。锵锵，它就关灯了，一样是可以正常的使用哟。这边这个一体化的线控设计真的是非常的方便啊！基本的音量大小声调整，还有麦克风跟耳机的开关也在这边。那按一下有亮灯，代表它是关闭的。再来麦克风这边有没有会闪烁，告知你现在是关麦的状态？这边是关闭的，麦克风就会闪烁。你把麦克风打开，它就会停止闪烁，就会避免你自言自语的情况发生，好不好？它是采用 Realtek 高传真音效晶片模拟 7.1 立体音效，具有广阔音场、强化通效、高频恢复以及自动音量调整4大 Gaming Audio 音效加强功能。只要安装驱动程式之后，进入控制台，就可以自己去选用以上4种音效咯。介绍一下它的外观的部分。那这款狼盾电竞耳麦呢，主打是轻量化设计，总重量只有260克，非常的轻。那头戴的部分呢，是一体成型的，这边会自动依照你的头型大小去调整，所以你只要直接戴上去就可以了，不用再去额外的多做调整。那它的侧边呢，这个线的部分有预留长度，所以在伸缩的同时就不会拉扯到传输线。头戴的内侧海绵是分块设计的，可以平均分散压力，这样长时间佩戴就不会有压迫感。那在耳罩的部分呢，这边除了加厚的软垫之外，也配备了蛋白质耳套，柔软度跟透气度都 up， 让耳朵戴起来更舒服啊！再来。还有麦克风这边是360度的软管设计，所以你怎么凹都不会坏掉，厉害吧？就可以调整到你想要的舒服的位置。那如果不想要用的时候呢，就可以这样子把它移到旁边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很厉害？好啊，听我介绍完了。有没有很想买呀？有没有？超级无敌炫啊！你看这个变换的灯光啊！有兴趣的孩子们可以去赛德斯的官网逛逛。如果你是长时间打电脑的孩子，一定要去试试看这款耳机，好不好？那
用完耳机要怎么收纳呢？锵锵！这时候呢，就搭配这个安捷的 PUCK 磁吸式耳机架，强力磁铁让你收纳快速又简单哦。它是可以拆开来使用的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然后这边都是用磁力去，有没有？它就吸住了。然后它是8.5公分的方形，以及4公分的厚度。那总重量呢，只有147克，非常的小巧可爱。但是它可以承载2公斤的重量哦，又小又厉害。材质的部分呢是矽胶的，有很好的弹性跟耐用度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软软的。那这个凹槽呢是做什么用的呢？这个凹槽就是用来给你收集线的，有没有？那它前面有提到它可以拆开来使用嘛？那它合在一起呢的状态可以收纳 2.5 公尺的线，它拆开来的状态可以收纳5公尺的线，这样就不用担心你的耳机没有地方放了。那它是磁吸式的，是只要你这样子放在那个你的主机上，它就会直接吸住的。放在主机上之后呢，你也可以拆开来使用，看你要用这一头还是这一头都可以，就可以把你的耳机这样，有没有？就可以放在上面了。因为我现在的主机不方便搬过来吸给你们看，反正就是这样子吸在你的主机上面之后，它就不会掉下来，然后你的耳机就可以这样子挂上去，非常之方便。重点是它非常的小，所以很不占空间，然后你只要放一下，吸到你的主机上就可以使用了。关于这款呢，赛德斯的狼盾 ARGB Realtek 7.1 声道的电竞耳麦，以及安捷的 PUCK 磁吸式耳机架的资讯，还有折扣码等等的，都会放在底下的说明栏给大家取用。那最后呢，喜欢我的频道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